大家晚上好，早啊，给点赞，欢迎。咦，为什么我这儿显示的是零人呢？看一眼，应该不至于，都有人来点赞了，对吧？这个应该不是零人，估计还是数据要滞后那么一点点。那么我们又要开始每周五的故事直播啊！现在有5个人了，好的，睡了，这什么情况？难道你在澳洲吗？好，这个最近养龙虾啊，确实是有点辛苦。养龙虾还是一个挺累的事儿，就是玩小龙虾。今天呢，给小龙虾设5.4啊，一开始设上了，它也号称自己在跑，但是一些这种叫什么呢？定时任务呢，就直接报错了啊，说agent 不认为有一个叫 GPT 5.4的一个模型啊，原因也很简单，就是你现在在小龙虾的这个叫什么东西来着？叫做这个 provider 里头，它还不认为，就还没把这个5.4加进去啊，最高只能到5.3 codex 啊，就到这个版本，5.4没进来，就是你生写的它也干，但是呢，一些复杂的 agent 它就不认这件事儿了。啊，所以我后来又把这个模型切回去了。我现在是把模型切回到5.2了，啊，因为小龙虾的模型，5.3 Codex 的话，还是更适合写代码一些。他给我写的所有文档都像代码一样，只有1、2句话啊，这个实在是受不了。所以我后来切回5.2，估计是在上一个版本是3月2号的啊，然后今天是3月6号，这个3号、4号、5号小龙虾实际上是停更了的。估计是要把这个就是 ChatGPT 5.4整个更进去啊，然后我准备去升级呢啊，大概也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这个养龙虾，这几天呢也还在做很多特别有意思的事情啊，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件特别好玩的事情吧。我太太呢是英语老师啊，她呢终于开始 Web coding 了啊，这个原来她有很多这种需要使用 AI 的工作呢，都是让我儿子给干啊，有一部分是我给他干的。后来呢，他说自己干，啊，自己干呢，他的 Web coding 方式是很奇葩的啊，他不学任何编程语言，啊，他是在 Word 文档里啊，他非常讨厌我们使用 Markdown 啊，他是在 Word 文档里头把他要干的事儿1、2、3、4写清楚啊，然后用中文写，写完了以后呢，他比如说要对这个一些文档进行校对啊，然后怎么进行翻译啊，怎么进行填补啊，他把这东西都写得很清楚了以后，然后扔给这个 Codex 啊，然后 Codex 就把这个文档拎出来，然后阅读了他的要求，自己去写了 Python 代码，然后就把这事儿给干完了，效果还相当不错啊。当然了，在这个过程中呢，他还是逐渐的理解了程序员的思维方式啊，就是我们要起名字，我们必须要使用新的文件，然后每一个文件里只干一件事儿，对吧？他慢慢的去理解这个过程。他原来喜欢就是说我在一个大文件里头，然后反复改来改去，然后在这一个文件里啊，这个说我就这么一说，你应该懂啊，我们都是默认这样的。我说我们这个里头没有默认，即使到大模型了，实际上也是个程序，也没有默认，你不写清楚的事儿，他就自己瞎搞，对吧？他是这样的一个工作方式，但是，做了2、3天以后呢，他也基本上得到了自己想要的一个结果，不是特别完美，但是呢，应该是一个可以用的状态了，也可以节省大量的时间了啊，所以他觉得，他也可以使用 Web coding 了啊，一个纯文科生啊，还不是文科的英语专业的，对吧？一个英语老师，然后呢，现在在 Codex 的帮助下，没有任何编程语言的这个参与，他就写出代码来了啊，然后而且让这个 Codex 按照他的代码去干活了，当然这个里头有一坑啊，就是 Codex 这个东西呢，虽然是可以去做很多的 AI 的事情啊，它也调远程的这个模型来干活，但是呢，它分得很怪，就是说你让它编程 OK 啊，你让它执行各种解释啊，什么这个解析啊也行，然后呢，具体的文件操作呢，它会写 Python 代码来操作，然后你比如说我现在需要对什么东西进行翻译了啊，或者我需要去这个调一个模型去做一些什么样的处理。在这个时候呢，他就 Codex 模型就不干活了，他就去想办法
找一些其他的模型干活，然后正好我本地装了 Ollama，然后他找了一个千问3的32B 的模型在那干活，然后干出来的效果呢也差强人意啊。我说这肯定有问题啊，我说那个什么呗，我就配了一个可以调 GPT 大模型，就是按 token 付钱的一个调法的啊，把这个文件配进去了以后，我说来拿这个文件去干活对吧？然后效果一下提升非常非常高啊。所以甭管是Anti-Gravity 也好，还是用 Codex 也好，他们具体去处理事项的时候呢，为了怕你蹭它的流量啊，都是不用自己的模型干活的，对吧？它一定是要用一个你可以指定好的，说，哎，我现在用 Gemini 还是用 GPT 还是用什么啊？用这种东西干活啊，它是这样的一个工作方式啊，非常有意思。然后啊，这周可能不会有会员节目啊，这个要跟大家先说一下。不是龙虾闲聊啊，只是开始的时候呢人少啊，咱们先闲扯几句。可见英语才是最好的编程语言啊，他写的是中文啊，没有写英语。他为了让我能够看懂，然后写的是中文。然后我们两个是用这个NAS 进行同步的啊，就是他把一个文件写好了以后，然后同步到我的电脑上，然后我就让 Codex 指定这个目录，说那个哪个文件啊是这个指令文件，请按照指令文件的指令去干活，然后哗哗干完了以后呢，这个我就把文件这个再同步回到他的电脑上去，说你自己看去吧。我们大概是用这样的一种很低效的方式在工作啊。因为现在能够跑 Codex 的电脑都在我手里头，就是一个是Mac 的这个 M2 Max， 还有一个是我的游戏本啊，这些是可以跑 Codex 的。我太太的电脑的话，是我最早的淘汰的这种MacBook Pro 的英特尔芯片的啊，英特尔芯片的好像跑 Codex 是跑不起来的，或者跑的比较费劲啊，所以他用的实际上是这样的一种工作方式在工作。而且后面就是每次他的这个任务跑完了以后，我会告诉他说你这个花了多少钱。就是 Codex 本身是我$20的那个套餐啊，$10的套餐，哎，$20啊，对，$20的套餐啊在工作。然后呢，这个我的小龙虾现在也是在我这个$20的套餐上在工作，因为我其实用的不是很多啊，这个所以目前为止还没有超过我那个$20的套餐啊。如果超过了以后的话，我准备去开千问的那个 Code Plan。我用科技狮子的脚本啊，在 Oracle 服务器上装大龙虾 Codex 无法使用 ChatGPT 登录这个 Codex 啊，手里有 Mac Mini，不太想用。我是整了一个古早 Mac Mini 啊，就是我估计那机器有20年了，但是呢还是很好用啊，只是原来 Mac 的那个版本没法使了，我后来是重刷了无版图让它跑起来的。听他们忽悠啊，AI 顶多放大这个差距啊，让它算命也算的可好了，有个啥用啊？今天咱们来告诉你有啥用啊？5.4出了啊，5.4，但是5.4的那个就是在龙虾上还差一点，因为我现在 Codex 已经开始上5.4了啊，我的这个叫做什么？就是网页和这个客户端也都是上5.4了，但是我的Open Cloud 啊，我的龙虾现在5.4还有些问题，我估计要等它可能3月5号或者3月6号的版本出来以后啊，才可以有5.4跟龙虾的一个完美结合吧。树莓派是不是也适合装大龙虾？树莓派装不了啊，树莓派可以装那个它叫 Nano 还是叫 Zero Cloud 啊，就是它是用 Rust 或者是用 Go 写的这种龙虾的这种仿制体，是可以在树莓派上跑的啊。就是龙虾本身是用 TypeScript 在那个 Node.js 上写的，非常非常重那个东西。决定小龙虾能力的还是背后的模型啊，这个是一定的。就是如果有钱啊，跑这个 Opus 4.6，那绝对是最好使的啊。但是，我们绝大部分人现在都是在用国内模型啊，甚至今天据说接月星辰的什么 Steve 3又开始登顶了啊，因为便宜嘛。这个叫什么呢？GPT 已经算是很好的了啊，但是我现在$20
反正到目前为止还可以用吧。好啊，闲聊差不多了啊，人也有90多个了，大家都点个赞呗，点个赞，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故事了啊。喝口水。好，开始今天的故事。大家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咱们来讲一讲委内瑞拉和伊朗已经证明了 AI 应用于战争，所有人都在裸奔，中美博弈再起。委内瑞拉和伊朗终于证明了 AI 确实有用啊！刚才还有朋友在怀疑说 AI 到底有什么用啊？能干点什么呀？真的有用啊！这个不用再质疑了。马杜罗和哈梅内伊已经证明了有用。帕伦提尔使用 Cloud 大模型开始为五角大楼服务，而且战绩彪炳。他做什么呢？多元数据摄入啊，把大量的数据拉回来。帕伦提尔进行融合和编排 ，Cloud 模型啊做归类和归纳，做推理、做模拟、做优先级排序，然后人类指挥官来去批准或者是否决，然后执行平台行动啊，这是他的一个工作模式。马杜罗的事情呢，很多媒体报道了 ，Cloud 参与其中啊，做情报分析、建模和模拟啊，他不是说盖了一个像马杜罗的这个住所一样的房子，然后让这个军队在里头训练了几周啊，就专门训练这件事儿。然后到那儿以后的话，这些军人比马杜罗自己还熟悉他们家呢，啊，包括作战规划都是由 Cloud 去完成的。最终呢，还做了一些网络上的对抗啊，这都是 Cloud 干的活。哈梅内伊的事情呢，没有明确报道，但是从时间来看，前期情报处理和分析，甚至是确定按钮的，应该也是 Cloud。2月28号攻击的嘛，那么临时起意准备其实并没有那么充分。这个国内也有很多报道，说是发现哈梅内伊要开会，他要准备离开地堡，在短暂的一个时间窗口里的可以确定的位置啊，那么就决定了啊，在没有完全准备好，很多的飞机啊、航母都没到的情况下，就开始开打了。那么提供情报汇总、分析、评估，大概率还是 Cloud 啊。虽然 Anthropic 后来跟战争部闹翻了啊，但是在这么短的时间内，虽然川特统领签字说我们要把它干掉，但是这个不是很短时间内就可以真正进行替换和这个整合的啊。像这种东西的底层替换，一定是换过来完了以后要做大量测试，然后才可以顺利让它跑起来啊。所以这些事情啊，证明了 AI 真的有用。那么今天这故事呢，咱们分6段来讲啊。第一段 ，AI 应用于战争可以证实或者是有传闻的消息有哪些？第二个，《金融时报》报道了美国五角大楼要针对中国电网、电力设施、算力中心组织 AI 公司进行攻击。第三个，为什么在 AI 面前所有人都在裸奔？第四个，周鸿祎建议呢建立这个防范 AI 的一个新模式啊，但是这个模式呢是最不靠谱，但是最有可能被采用的模式啊。第五个啊，这个中美两国根据各自的国情制定的不同战略，也都是无奈之举啊，也没办法。最后啊，最好还是不要打仗啊，愿世界和平啊。咱们要讲6段。第一段 ，AI 用于战争可以证实或者有传闻的消息有哪些呢？第一个，美军确实已经把帕伦提尔加上大模型推进了作战支持层，啊，使用的是 Anthropic 的 Cloud 大模型。这个呢是路透社和 Anthropic 都已经证实了。2024年5月份，帕伦提尔就跟国防部签了4.8亿美元的合同，去做叫 Maven 智能系统啊，这个已经确认了，而且做了好几年了。Cloud 参与了抓捕马杜罗的行动呢，这个也是路透社引述了《华尔街日报》的报道，也基本上实锤，没有任何问题。但是具体在里边是怎么做事情的，并没有一个确切的报道。实际上，在这个里边，帕伦提尔做的工作还是很多的啊。他把大量的数据怎么进行整理，怎么去写提示词，怎么去做提示词工程，甚至怎么绕过 Cloud 的各种限制啊，这都是那个帕伦提尔干的活啊。这块就没有特别详细的介绍了。第三个啊，这个 Cloud 被用于对伊朗作战这件事呢，
这个路透社是有公开报道的，但是针对哈梅内伊本人的行动是不是有 Cloud 的参与，没有明确报道这个事儿并没有说。这种事情呢，从逻辑上推断应该是 Cloud 干的活但是呢，这个活如果明确了 Anthropic 即使是在美国的员工，可能也会有生命安全方面的问题需要担忧了因为你把这个神棍干掉了嘛，那么这个事儿他们还是有可能会报复的那么战争部已经开始用 Cloud 6了，这个也是一种传闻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传闻呢？咱们要知道，现在我们使用的 Cloud 最新版本是 4.6 Opus、4.6 Sonnet4.6 Sonnet 比 4.6 Opus 还要稍微晚一点点但是呢，大家都会觉得说，各种前沿工具应该首先用于军事包括航空航天，对吧？所有的最先进的技术都是军事先用军事用完了以后呢，再去民用。因为这个美国国防部使用的版本确实跟咱们用的不一样人家使用的是叫 Cloud GOV 是这个政府专用版那么这个版本的话，可能会比我们民用版本要高很多这个事儿呢叫符合逻辑与预期，但是呢没有实锤就是 Anthropic 自己也没有承认其他的这个政府官员包括科技媒体严肃媒体都没有出来确认这个事情，只是大家觉得应该是这样的还有什么呢？华为曾经在伊朗战争之前美伊战争之前发出过警告，说以色列军方正在搜集二手的华为手机这个也是一个传闻并没有一个实际的确定。伊朗呢是被禁运了很久了内部肯定是有通讯设备更新换代的需求。以色列军方呢搜集二手的中国设备，特别是华为手机，安装后门之后运往伊朗，也不算是一个超出逻辑判断范围的事情。因为以色列曾经搞过寻呼机爆炸案，炸死了哈马斯的高层，所以这个传闻呢估计是顺着这个逻辑编出来的，或者是产生出来的这个因为传闻嘛，所以它到底是真是假我们没法去验证。还有一种可能是什么呢？就是华为也需要为大批出现在伊朗的设备找个借口，对吧？他原来也讲说我没有直接向伊朗卖东西对吧？结果到那以后发现，这么多华为设备那以色列军方这个为了装后门他们送去的这也算是一个说法吧这个也是一个传闻还有呢，就是Palantir 跟 Anthropic 的分工到底是怎么干的就是美军到底是怎么用这个玩意儿的。Palantir 负责把传感器、数据库、通讯记录、卫星、视频、文本情报、历史目标库等等变成统一的操作界面就是他负责前期的数据的整理。而 Cloud 是把这些对象关系快速讲清楚排序归纳做模拟这就是他们两个的合作方式。就是这一次说这个甭管是马杜罗的事情还是哈梅内伊的事情，就是他们两个无间配合所得到的战绩。那么这是目前为止就是能够确认的和这个有传闻的AI 参与战争中间的一些故事吧。至于说华为号称以色列在收集二手华为手机这事儿跟 AI 有关系吗？也有关系没有 AI 的话，这么多设备扔进去以后，你根本就没有办法进行数据的整理，对吧？所以这个应该也是一个 AI 故事。那么下一个呢？金融时报报道了美国五角大楼要针对中国的电网、电力设施算力中心组织 AI 公司进行攻击了，对吧？这个是什么时候报道的？是2月底这个有这样的一份报道，而且呢，包括这个路透社什么的都转载了这样的一个文章可惜呢，这文章是个付费文章我没有看全文，这个我的龙虾也没有看到全文现在呢，其实我的阅读已经越来越碎片化了原来呢还会找一些完整的文章来看，现在通通都是 GPT 或者是龙虾，你就把这事儿搞定了就完事儿了但是呢，这个文章里头现在可以确定的几点有什么呢？第一个，目标是非常具体的不是说我们有 AI 我们看看怎么办非常非常具体。报道写的是中国的电网、电力、公用事业网络、敏感网络不是泛泛而谈，我们就是要攻击这些东西。然后第二个是什么呢？这个是很重要的任务，不是防御，而是
面向未来冲突的进攻性准备啊，我要攻击你。金融时报提到的是自动侦查、识别软件漏洞，加强渗透，在冲突中破坏这些系统，并将潜在目标整合到美国的战争计划中。第三个啊，参与讨论的美国头部人工智能公司有哪些呢？金融时报点名的是 OpenAI、Anthropic、谷歌和 xAI。哎，这个 Anthropic 不是说吗？说我们不去做这个事儿啊。哎，人家说的是我不对美国公民做大范围的监控啊，人家可没承诺说不对中国公民做大范围的监控，对吧？啊，所以双标啊还是在这里的啊，这个事情 Anthropic 还是参与了。至于后边特朗普还让不让他参与，那是另外一回事了啊。那么与此同时呢，路透社也报道了五角大楼一直在推动这些公司将模型接入保密网络，并希望减少常见的使用限制啊，用于未来战争，包括自主无人机群、机器人、网络攻击在内的场景啊。但是这一块里头呢 ，Anthropic 可能就还是要有一些不那么配合的地方吧。第四个啊，这件事情和 Anthropic 的冲突直接相关。Anthropic 坚持两条红线啊，在美国国内大规模监控他不干，完全自主武器他也不干，而五角大楼希望以所有法律允许应用的这个口径啊，更广泛的使用。路透社啊，这个和 Anthropic 官方都证实了这个冲突的存在啊，这就是啊现在讲到的这一篇啊这个《金融时报》的报道。那为什么在 AI 面前所有人都在裸奔呢？啊，这个是如何得出的结论呢？我们做好防备不就行了吗？啊，事情没有这么简单啊，不是说我们看到马杜罗被抓了，看到这个哈梅内伊被炸死了，然后我们也好好做好防备，这个事儿就可以防得住啊，不是这么回事儿。中国防不住，美国也防不住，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你都防不住这个东西。原因很简单，绝大部分的网络攻击跟技术啊，攻防跟谁的技术强，谁的技术弱没有任何关系啊，90%或者80%以上的这个网络攻击都是通过社会工程学漏洞来搞定的。什么是社会工程学漏洞？弱口令，不同设备使用相同的口令，将敏感情报随意放置，随口将保密信息泄露给家人啊，只有很少的部分跟技术相关啊，绝大部分都是这个。那你说加强管理啊，对吧？这么不小心怎么行呢？这个加强管理不就可以了吗？不可能啊，这事儿也是不可能解决的。第一个，规矩越严，漏洞越多，这个是不是跟所有人的这个看法正好是相违背的呀？或者说超出大家的认知的？我们把规矩定严一点，为什么漏洞反而变多了呢？原因很简单啊，我们管得越严，这个越违反人性。比如说吧，一个6位的密码啊，这个我脑子能记住，没毛病啊。10位的密码呢，这个老范反正记性不好啊，勉强也能记住吧。但是10位这个密码啊，而且是10个不一样的密码，我要给10个设备或者10个这个需要登录的地方设10个不同的密码，每个月还要进行更新，还不允许重复啊，以前用过的不许用，这10个的密码都不能一样。这老范记得住吗？别说老范了，我估计能记住的人不多啊。那咋办呢？写个小纸条吧。估计小纸条都不行啊，得写个本子啊，否则这玩意儿没法整。你说我还要编个10位的数，编完了以后还能让它不重复，这不扯淡吗？对吧？这个漏洞不就出来了吗？就是你管它越严，漏洞就越多。那大家说不是一直都这样吗？怎么今天就裸奔了就不行了呢？原因很简单啊，原来没有 AI。对吧？想要将这么多的数据进行分类、建模、对比和评估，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啊。所以以前的都是首先靠刑侦专家啊，这个有可能有事儿，那个有可能有事儿啊，然后再找数据专家啊，然后进行小范围的这个数据整合啊。那而且进行数据整合的时候，这些数据专家怎么干活的？他把需要整合的数据先记在脑子里，然后寻找规律啊，就是你脑子到底能记住多少数啊？这个是有限的。所以数据专家不是那么好当的啊！现在有 AI 了，所有人就只能裸奔了。我们经常讲的大数据到了 AI 这里才是真正的大数据，不是数据多就可以叫大数据的啊！大数据有一个很重要的特征，
大数据有一个很重要的特征叫全量数据，就是要所有的数据搁在里头一起算才叫大数据，对吧？你原来虽然大数据，但是我们在处理的时候还是要靠人啊，先去抽样，然后去寻找规律，找完规律了以后，再拿全量数据去计算。现在的话，你不需要了啊，直接把全量数据通通扔给 AI，让它去找规律去啊，让它去进行筛选，让它去找其中的逻辑，对吧？这个比人的效率要高无数倍。现在 AI 可以获得什么数据来进行分析呢？第一个是大规模的历史数据啊，你不要想说我从今天开始把这事改好了就完事了。那你以前的这些数据咋办呢？我原来在这个比如微博上骂过人啊，我原来啊在哪儿设置个口令，然后这口令可能还泄露了啊，我以前申请过什么这个证件啊，我在哪儿做过什么样的事情？那么这些历史数据你是抹不掉的啊。历史数据唯一处理的方式是什么？叫做逐渐失效啊。比如说我曾经登记过我住在什么什么地方啊，然后呢过一段时间我搬家了啊，那这个历史数据就会失效掉。但是这个失效的过程啊，第一个很慢啊，第二个呢就是完全不可控。第二个 AI 是可以获得大量的弱身份认证的验证的啊。你说我用身份啊，我用生日啊去做这个密码啊，我用我儿子的生日去做密码，我用我儿子的名字去做密码，那这个对于 AI 来说实在是不要更好猜了吧。还有什么呢？就是很糟糕的网络分段啊，网络呢经常说，哎，我们这是物理隔离的呀，还是怎么的啊？但其实呢，很多这样的机器还是突然想看个片子呀，想打个游戏呀，我想去下载一个开源软件包啊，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这个数据就会泄露出去啊。还有一种东西叫数据经销商啊，就是有很多人会去来回卖这些数据啊，在中国可能要更严重一些，在美国呢这一年治理的还稍微好一点点啊，所以数据中经销商也是在这个里边推波助澜。还有一些就是长期潜伏式的渗透各种设备啊，各种沉睡设备这块呢，也是会被 AI 拿出来啊，这个得到所有这些数据去进行分析的。所以你说，哎呀，这个 AI 知道马杜罗的各种情况这个形成啊，知道他的各种这个情况啊 ，AI 也知道这个哈梅内伊的这个情况，这个太正常了，对吧？你根本不可能把这个痕迹抹干净，对吧？就算你今天抹掉了，你以前呢？对吧？你前面那些信息你根本抹不掉的，所以 AI 提供的是低成本推理和极高程度的自动化啊。你拿到这些数据以后啊，那就没办法了。原来呢，因为人手不够啊，忽略掉的大量细节就可以被 AI 发现和处理了。比如啊，我们在电商网站上的收货地址啊，这个美国人只要是买过中国货的，他们的收货地址大概率都在中国存着。啊，因为最早期大家在亚马逊上买东西，在包括 Tmall， 在这个包括 TikTok Shop 这上头去买东西的时候，这个中国商家都是会得到你们的这个收货地址的啊，这是张三还是李四啊，住在哪个州哪个市哪个街道啊，然后你们的电话号码是多少，你的邮政编码是多少，你到底买了一个什么东西啊，这些数据都存在那儿，存完了以后呢，这些数据在中国是可以买到的啊。虽然不能公开买啊，但是确实可以买到，而且还很便宜。还有什么数据会被发现呢？比如手机中的 WiFi 基站信息啊，原来咱们经常讲一个笑话啊，说这个有一个女生带着老公去闺蜜家玩耍，结果她老公到了闺蜜家以后呢，手机自动就连到 WiFi 上了啊，那大家猜这是怎么回事，对吧？很有意思的一个事情就发生了嘛。啊，所以我们的手机里头到底连接过哪些 WiFi 基站，在什么样的时间里头？到过哪些 WiFi 基站，包括到过哪个移动基站，手机里都是有记录的啊。如果你使用安卓手机的话，那么这些数据肯定就都流失掉了。如果是 iPhone 的话，那其实也在流失啊，只是它流失的范围要小一些而已啊。那我就知道，哎，你啊，好像又有我的哪个 AI 响了啊，不管它啊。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的话，我们就知道啊，说这个手机去过哪儿。还有什么呢？就是全量的互联网和社交媒体上的这种数据，对吧？因为这都是本身公开数据嘛，啊，这个一定会有大量的爬虫，有大量的这个机构在收集这些信息啊。那么现在这些通通都可以被 AI 进行处理。关键基础设施的工作和管理人员啊，他们的所有行动轨迹、人际关系都可以快速的被标记出来，对吧？然后呢，就可以进行筛选、评估，
渗透或者是策反了啊。这个就是前面五角大楼说，哎，你们来啊，我们把中国电网的这些管理人员啊，或者他们的这些弱口令都算出来啊，我们把这个叫做什么，他们的这些亲友的关系也都找出来啊，看看他们是不是向他们的亲友泄露了什么信息了啊，然后我们看看他们这些亲友有没有出去暴露，说，哎，我老公一个月挣多少钱呀，什么这样的事情，对吧？那么这个就都可以去进行筛选了啊，这个确实是有效的。Anthropic 在今年的2月份呢发了一篇这个论文啊，他们一个研究员发论文说，利用大语言模型进行大规模在线匿名化，这个就已经不太现实了啊，就是利用应该叫利用大语言模型进行大规模在线去匿名化啊，它这个论文的名字叫这个。在大模型跟 agent 的帮助下，网络上的化名、伪匿名正在变得更加容易批量被重新识别啊。他讲的是这样的一个话，比如说大家在 Reddit 上啊去起了各种各样的网名啊，在里头去聊天啊，或者说啊我们在国内其实无所谓，因为国内本来就是实名制的啊。你比如我在 X 上注册了一个账号在那聊天，但是现在有 AI 了以后，很快就可以一一对应张三李四啊，你到底在什么地方？对吧？你曾经说过什么，后来说过什么？你一共有几个账号？飞快就都给你对应上了。所以呢，媒体对这个研究的概括就是：匿名虽然还没有死亡，但是已经更加脆弱了。所以大家不要想着有匿名什么事啊？为什么咱们这个标题叫裸奔呢？就是所有人都是在裸奔啊，不要有任何的侥幸心理。是不是像中国这样搞实名制？都没有任何区别的啊！你说中国实名制好邪恶啊，美国人也不搞实名制，你上 AI 了以后，大家其实也都已经实名制了啊，都是被动实名制了。那下一件事，咱们来讲一讲周鸿祎建议的这种防范方式为什么最不靠谱啊？但是最有可能被采用。周鸿祎建议什么呢？就是进行大范围的这种监测啊，因为说这个怎么说呢？这个360呢，确实是有能力来干这个活啊。他为什么要做大规模的这种监测呢？待会儿咱们再讲。而且周鸿祎呢，现在也确实是在提这件事儿，因为周鸿祎是93学社界别的政协委员，现在正在开两会呢啊，他现在是准备提这个提案了啊。那么为什么大规模侦测可以防范 AI 数据分析呢？原因很简单啊，就是 AI 分析评估之后，获得了可能的攻击路径啊，我觉得你的这个弱口令可能是这个啊，可能是那个啊。我得到这些信息了以后呢，你要干嘛？你要做测试，你不能说我不试，等到打仗的时候我再试，这事肯定不行，对吧？那么测试可用的我才能够记录下来啊，以备不时之需。万一我要打仗呢啊，我就要拿你的密码啊去处理这个事情。哪怕说，哎，我今天开始积累了，过2天啊你离职了，但是呢，咱们经常还发生这种事情。人离职了，但是账号依然有效，对吧？这种事情其实是特别多的啊，那没准到打仗的时候，我们就用以前离职员工的账号就登进去来做了一些什么事情，对吧？那么这种测试就是一定要先做，这种测试呢，通常是很大规模的，而且呢会有一定的规律。如果进行广泛的监控的话，就有可能提前发现这些测试行动啊，后面的话。就是传统的攻防策略了啊，比如说，测试的时候呢，我们怎么进行混淆啊？怎么进行这个让大家难以发现啊？而这个360呢，就是说我怎么在各种混淆的数据里头再把它们抓出来，这个实际上就是360的老本行了啊。那你说为什么说这种方式最不靠谱呢？刚才咱们讲了半天，说这个好像还行啊，听着有点道理。根本性的原因，第一个是根本性的问题啊，根本就得不到解决啊。比如弱口令啊，该是弱口令还是弱口令，旧数据啊，这些人以前做过什么样的事情啊，这个以前留了哪些痕迹下来，你也不可能把它消除掉啊。还有一些旧设备啊，比如说有一些设备上记录了我以前的某一个密码啊，但是我离职了，这个密码还记在那个设备上去，还记在那个设备上的啊，这个设备你也不可能把它扔了，对吧？这些都是不会有任何变化的。第二个呢？就是有钱的单位啊，是可以以旧换新一次啊，也不能说一点用没有吧，可能稍微有点用处啊。但是以旧换新这件事呢，可能更多的还是大家洗了一把钱，把钱揣口袋里了。最重要的问题是什么？就是一旦进行这种大范围监控了，大范围监控会带来比以往更加严重的新的风险啊。那什么风险？
这个是不是隐私泄露啊，还是什么？不是这样的啊。一旦大范围监控的意思是什么？就是要进行大集中啊，我们要统一的来去做这个事情，我们要将这些日志、行为、身份、轨迹、设备、数据，通通都集中在一起，等于新增了一个更大、更高价值的靶子，我们再攻击它不就完了吗？而且这种机构里边的权限治理、外包链路、内部审计，在中国都不是那么符合逻辑的方式，都不是通过那么符合逻辑的方式来设置的，对吧？可能谁家的亲戚啊，谁家的小舅子呀、小姨子呀，他可能进来了啊，然后外包的时候可能也是层层转包了以后，所以这种机构的本身的安全性并不高啊，所以这个玩法呢，会极大的放大泄密和滥用的可能性啊。其实很多的数据，特别是在公安机构啊或者什么这样的机构，反而容易泄露。原因很简单，就是他们经常会滥用这些数据，对吧？你这儿刚说点什么事儿，然后下边就有人来找你了，就是他这个数据被滥用了嘛。既然可以被滥用，那他被攻击的这个可能性就更大一些，而且更脆弱一些。这个大家应该是可以理解的啊。所以为什么说这是最不靠谱的一种方式？那为什么这种建议还是最有可能被采用的呢？这里呢是天朝上国啊，是一个不断中心化的国家，就是我们尽可能的要把权力收束在最中间那个地方，可以搞大集中，可以有更多更高的位置，可以把数据权力收束到更上层，这是一个符合国家这个策略的一个决策啊，而且又可以花钱啊，这个总不是坏事。还有美国人当靶子啊，给钱花。集权啊，那这个肯定干呗，这事儿没什么好说的，对吧？这就是啊，这为什么我们讲说这是一个最不靠谱，但是最有可能被采用的方案。再往后呢，咱们来讲一讲中美两国根据各自的国情进行不同的战略，但是呢，也都是无奈之举。中国的战略呢，其实很简单啊，就是建墙啊，做各种各样的限制。美国的战略呢，就是发禁令啊，这个不许买，那个不许用啊，搞这样的方式。为什么是这样呢？就是这两个国家最大的差异到底是什么呢？美国大量的网络基础设备，很多家用的这个路由器都是中国造的，对吧？想要替换非常困难。华为通讯设备呢，已经基本上替换完了啊。TP-Link 的家用路由器，在美国应该现在还是最受欢迎的前几名之一吧。我昨天还在 YouTube 上看到了大量的在卖美国家庭 IP 的广告啊。什么叫卖美国家庭 IP？ 就是我们想去访问美国的一些数据，但是呢，如果我通过亚马逊云、通过 Oracle 云啊、谷歌云去干这个活的话，这事儿是不行的啊，因为那是云机房的 IP 地址啊，很多的这个公司啊，或者是很多的这种服务，它会去侦测，如果是云计算机房的 IP 的话，它就不给你服务了。啊，你要最好的方式是什么呢？就是去买这个美国家庭 IP。那你说我又不住在美国，我怎么买到美国家庭 IP？ 很简单啊，就是他卖这种有后门的路由器进去啊，然后呢，大家使用这个路由器以后啊，这些 IP 地址就可以去销售了，而且他卖这个广告是在 YouTube 上公开销售啊，对吧？这个很神奇的。电动车呢，美国基本上没有引进啊，这件事儿呢，他们还算是比较谨慎。对吧？不像中国似的引进了一大堆特斯拉进来，啊，然后但是美国的大量的电力基础设施啊、交通设施、航运设备啊，也都是用中国制造的啊。想要替换，没有那么容易啊。川普说了，我们要把这东西都换掉，包括原来拜登也说我们要把这东西都换掉，但是开什么玩笑？你有那钱吗？然后就算有钱，你也得让日本的工厂、让美国的工厂先缓个几年，才有可能重新再制造这些东西。对吧？现在这些东西都是中国大央企造的，还不是普通企业，啊，所以这一块是美国现在面临的最主要的问题。而且因为电商和社交媒体，大量美国人的个人信息都是在中国有保存的。你比如说大家的快递单啊，这个购物清单都存在中国，而且存了很多份，这些东西还在地下市场进行高效的交易。即使现在进行清理，但是旧数据也是不可能消失的啊！刚才咱们讲了，旧数据唯一的处理方式就是逐渐失效啊，而且失效的过程完全不可控。
中国是什么样的情况呢？中国其实搞了好几年的信创产业了啊，就是完完全全用中国自己的东西去替换，进行了有计划的替换。现在关键部门的设备国产化率已经非常非常高了，中国直接就搞实名制了，我不跟你费这个劲，而且咱们玩 GFW 啊，就是防火墙啊，还有呢是国家直管啊，这是咱们现在玩的方式，跟美国其实完全两个方式在运作。那时候中国的数据，美国有没有呢？肯定也有，对吧？你那么多操作系统，那么多的这个美国的开源软件，那么多的美国的设备在中国也在跑着啊，所以数据这件事儿，中国肯定是拿到了美国大量的数据，反过来美国也拿到了中国大量的数据，基本上没有什么秘密可弄啊，没有什么秘密可以去保。你说我现在一定要保密怎么办？新发生的事情啊，我现在从现在开始注意啊，它确实是可以保密，但是你跟过往的这些痕迹去结合了分析以后也很难啊，所以中美两国现在就是这么一个状态。中国的模型虽然没有美国的好，但是咱人多呀，对吧？那么多大学生毕了业还没有工作呢，那么多的牛马呢，你只要敢真的用他们啊，这件事呢，也不是说搞不起来。真正中美两国的差异在什么地方呢？中美两国的差异是叫集中跟分散的差异。中国呢叫不断的集中啊，制造一个个难以审计、容易渗透的数据集中点，这就是咱们现在干的活。下属对上层必须要绝对透明啊，你不能对上层拥有任何秘密。很多本身逻辑难以自洽的交易，反而增加了很多数据的漏洞啊。这个包括有很多人说啊，我现在要拿这个数据去干点什么事儿啊，那么这些数据的这种泄露的风险就会进一步上升吧。信创产业呢，其实也是一个很难逻辑自洽的东西吧。第一个是大量的开源软件被包装成自主研发的软件啊，你比如说我们把 Linux 包一包，说这就是我们自己研发了啊，咱们上吧，对吧？甚至这些软件现在可能都是用 Cloud Code 去写的啊，然后大家就很相信这个东西里头就一定没有后门嘛。这个反正我是没有那么自信了，而且我们通过信创产业呢，把很多算力很低下，然后充满了漏洞的这些设备啊，直接替换上去了。所以这个事情其实未必真的能够像我们一开始设想的那么有用啊。美国呢玩的是另外一条路啊，咱们就是尽量集中，它呢是尽量分散。美国司法部要求数据最小化，少留、少集中、少长期保存，该删就把它删掉啊。咱们不行，咱们要通通都留下来啊，都留在最上面，因为我们认为数据就是权利，权利一定是越集中越好。司法部已经明确了把批量敏感数据加上 AI 视为国家安全的放大器啊，说这件事太危险了啊，能删咱就删了啊，能把它不要留着就别留着啊，它是这样玩的。身份与权限呢必须要重构，做最强的多重认证啊，就是我们比如说输了密码以后，再拿个手机认证啊，或者再拿一个什么其他的这种设备再去认证一下，而且呢要最小给权限啊，尽量不要给。然后呢，所有的这些令牌呢都是短期的，对吧？你这个今天能登录啊，明天就不许登录了啊，用这样的方式来去这个避免这个弱口令的问题。关键的岗位啊，必须是双人批准啊，你不能说很关键的一个位置只有一个人啊，这事儿是不行的。但是在中国肯定没法整嘛，我们一定是要求啊，这个一个人说了算啊，甭管是在哪一个层级，都必须要一个人说了算。只要是有两个人说了算的啊，那这事儿就没法办了，对吧？所以美国人就跟咱们反着来啊。中国呢，其实也做了很多这种多重认证的这种要求啊，但是呢，你只要有一个实名制在这儿，你再怎么多重认证都是白费的啊，都很容易就被一一对应起来了啊。所以这个事儿，对于我们来说稍微有点难度吧。还有网络分段和关键设备的隔离啊，要把办公网络生产网络啊和这个做训练网络、推理网络啊、工业运行的网络要断开啊，这是美国的要求啊，你必须把它分开。特别是把工业运营的这种数据要使用独立的 AI 系统，你不能跟大家使用同样的 AI 系统去工作啊，关键决策必须保证由人来做。供应链审查啊，这是美国做的最核心的事情啊，就是什么硬件啊、固件呀、更新机制啊、实验室认证啊、云服务啊、外包商啊一起审。像什么华为啊、TP-Link 的这个争议说明啊，今天风险已经深入到这个整个的供应链里头去了啊，所以现在这个美国说从今天以后我们不再买了，但是原来买的这些东西，华为他们踢掉了，但是像 TP-Link 还有很多这些网络设备其实还在那儿。
开心的在那运营啊。即使是一些号称美国生产或者印度生产的设备，其实里边也有大量的零部件或者一些软件还是来自于中国，这个他们很难躲开的。最后呢，他们是要做端到端的，这个加密以及高敏沟通的这个迁移啊，就是敏感度比较高的这个沟通，我们要尽量挪开。这件事呢，在中国就比较难了啊。第一个呢是下层针对上层是不能有秘密的啊，所以你端到端加密了以后，你到底想对谁保密啊？你是不是想搞一点这个小集团啊？这事儿肯定不行。另外呢，在没有那么多信任的情况下，特别是中间集中的这样的情况，你就得开会啊。所以很多人说，哎呀，你像哈梅内伊到这样的情况，为什么要集中起来开会呢？没办法，他不信任其他人，对吧？我必须要让大家坐在我面前看着我，然后把这个会开了，对吧？这样我才能得到这个我能够相信的一个结果，它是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呢，所有这种集中式的管理，有些东西你是避免不了的啊，就得开会啊，就得聚集啊。那么美国人还会干一些什么呢？就是 AI 专项的红队与审计日志不是只防人啊，也要防模型被提示词操控、数据污染、越权调用等等这个越权调用和这个权限滥用这件事，在中国呢，其实也是很难杜绝的吧？这就是美国现在在做的事情还有最后一点是什么？在法律上呢，美国尽可能的要切断数据运营的这个链子数据经营链子就是我去卖数据这个事儿呢是不行的美国这2年呢，在真正补上的就是数据可以买到这个洞这个里头呢，主要的不是说在美国数据就不许卖了只是卖给外国对手批量敏感数据和政府相关数据这3件事情美国在认真整治，已经整了2年了。中国这方面呢，现在呢，国家层面仍然在推动数据要素市场化配置和合规数据流通、交换、交易，就是我们现在还在努力的去卖数据当然了，我们也在讲什么个人数据重要数据跨境提供的这些数据需要单独的去进行审批这件事我们也在讲，只是呢，我们的这个执法力度还要稍微的再跟上一点点吧。现在每年315还在讲说我们怎么买数据这个事情，既然每年都可以到315上讲，那么在中国这个数据这个市场外流通这件事情还是非常非常严重的。后面呢，就是考验中美两国的这个行政和执法能力的时候了。这就是中美两国针对各自的情况去进行的防范，其实呢都防不太住美国也防不太住，中国也防不太住。最后还是讲最好就不要打仗AI 呢，其实有点像核武器这件事呢Anthropic 的 CEO 达里奥·阿莫迪倒是没有说错当时他讲说，向中国卖 H200就是向朝鲜提供核武器，这件事是对的。核武器真正的作用是什么？并不是决定战争的结局，而是止战就是一旦有核武器以后，就不能再去打世界大战了。因为打了世界大战，有可能人类就毁灭了所以有了核武器以后，其实就是从2战以后吧。我们就再也没有打过世界大战就只是做一些小范围局部战争或者这种代理人战争，还是有一些的大的就没了。那么 AI 呢，其实也是如此，伤害巨大，甚至呢，这个有可能会造成一定的灭绝但是基本上还没法防范这就是 AI 现在跟核武器一致的地方。美国的家庭 IP 还在美国的 YouTube 网站上公开叫卖呢。对吧？港口设备基本上100%是中国制造，没个几十年根本就没有办法去替换中国集中管理确实会让站在上面的人有一种很强大，甚至无所不能的幻觉，但同时也造成了非常非常多的脆弱点。AI 已经这么强大了，大家还是世界和平，别折腾了，行不行？对吧？我们一起研究一下怎么去火星吧。这就是咱们今天要讲的故事。对吧？这么厉害的 AI 这么有用了咱们还是尽量别拿它打仗。好看看大家的问题咱们再把这个问题读一读。
龙虾其实是利号 Linux 啊，这个跟 Linux 其实关系没那么大，我觉得还是 macOS 是最好使的。NAS 上可以跑个龙虾集群啊，早上看了一个用法，一个龙虾管 key，一个对外干活，还有一个主管，管下面2个。其实龙虾这东西啊，真没那么简单啊。这个，我现在跟它已经这个养了3、4天了啊。那么我的感觉是，你如果没有拿到权限，可以不停的重启，这个基本上没法用。所以我为什么觉得，如果你请人花500块钱或者花1000块钱在家里来装龙虾的话，基本上是请了个内奸啊，因为你如果不给他足够的权限，可以让他远程访问你的机器的话，你这个机器基本上跑不起来啊，特别是头1周根本跑不过去。如果你给了他这样的权限的话，那你就相当于是人家随时可以登到你们家里来，然后去做所有的这些事情啊，这个是非常非常吓人的。这黄金实践居然也是分级的啊！说好的军队量大管饱呢，这个都是有情况要特殊处理啊。怎么看这个达利奥阿姆达评论中国大模型只是在 benchmark 的测试点特调过，一旦遇到非测试的隐性要点就会表现极差的这个事情，中国肯定是小镇做题家，小镇做题家实际上就是对特定的这个点去做这个特调嘛，就是我们比如说做仿真题啊，做100套仿真题，然后去参加考试，这个东西就是做 benchmark 测试点特调。啊，这个没什么好说的，确实是的呀，啊，没问题。但是呢，现在的这个大龙虾其实对这件事的这个帮助很大，因为啊，中国的模型便宜啊，那么大家就使用大龙虾来挂中国模型使，那么他们也就会逐渐的发现问题，发现差异，然后得到新的测试点啊，就是我们等于换一套考试嘛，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啊，这个中国模型也是会快速追上的。来了，点赞啊！我一直觉得 AI 应用最该做的就是帮助大模型组织数据和这个渲染结果啊。这个确实他们就在干这个活，只是渲染的是一个最终的战争结果啊。这2天梯子都快塌，开2会呢，对吧？想啥呢？$20的 AI，Open AI 有 API 额度吗？啊，有啊，它不是 API 额度啊，它是 API 额度肯定要单买的，就是你$20，你的 Codex 什么它也是有额度的。我还没开始用，结果先签了$10的这个 Minimax 啊，Minimax 不需要$10吧？我记得好像40块钱一个月吧。军事先用 P 站第2啊，对，我把 P 站这个事儿忘了啊，这个 P 站肯定是第2啊，就是最早用的是军队啊，第2用的是这个色情服务业。AI 被限制用于救人的医疗啊，却被用在 AI 的杀人的战争，可悲啊！医疗也在用啊，怎么限制了？也在用，用挺好的。$20的每个月订阅的吧，啊，用的是 Codex 有额度的啊，这个对 Codex，反正5个小时一次啊，我前面还把 Codex 使到过，就是把1周额度都使完的这种事情都发生过。社会工程学漏洞啊，一般只拿这个初始权限啊，这个再往后的这个就是大量的技术支持了啊，这个肯定往后还你有 AI 有什么 Codex 有 Cloud Code，你后面这部分也会这个有一些变化的啊。防不胜防啊，想起来一部德国电影叫做《没有绝对安全的系统》，这个后边这个词我就不念了啊，不认识。确实啊，没有绝对安全的系统，所以大家就当自己在裸奔就完了啊。其实我从我这个节目开始做的第1天啊，所有人只要问我说什么样安全，我都跟大家说没有安全啊，千万不要觉得自己安全了，安全通通都是幻觉。今天这集回头从头再听一下，好吧？你可以听听头上这个我太太怎么用怎么去这个作为英语老师做 web coding 啊，那部分还是挺好玩的。如果以后战争只用 AI， 自己的 AI 打输了就投降，不可能投降，这开什么玩笑？那个女生闺蜜家 WiFi 自动连接的故事，还有一个同款，女生看男友手机当中有女同事发来的自己
旅游的风景照片啊，点开照片的时候，立即就能打开，不需要加载照片，于是立即吵了一架。哎，这个是为什么呢？没想明白。听说很多智能冰箱、IP 摄像头、充电桩、物联网节点之类的硬件的网络安全都是很差的，对，绝对很差。研发团队没有任何安全经验，这个跟安全经验没关系，就是你加这些东西是要增加成本的。做个固件和软件，这个做的固件和软件漏成筛子，很容易被黑。对呀，你给他做安全防护，那个成本谁付啊？对吧？中国之所以把这东西做的这么便宜，就是因为没有这些东西，没有安全防护。女人的推理能力实在强悍，这个看遇到什么事儿啊，有些事儿确实是推理很强。这个直播室已经被监控了，大家好自为之，我先撤了。哎呀，没有哪个直播室是不被监控的。每台手机的无线电特征好像都是不一样啊，就是有 MAC 有那个里头有一个 MAC 地址嘛，每个手机都不一样。分析一下家电销售可以用Open Cloud 可以怎样获得用户信息？这个关键你要卖什么家电，卖给谁啊？你这玩意儿泛的谈是没法谈的。伊朗的监控摄像头都被以色列黑客入侵，并用 AI 分析了啊，应该都是海康威视、大华的，那说明我们的监控摄像头应该也是被入侵了啊，这个有可能。所以我觉得就是两边的数据都有啊，就是我们也有它的全量数据，他们也有我们的全量数据，所以呢，就是这个东西就是核武器啊，大家别打就完了啊，这个和平下去。大规模集中啊，这个给最聪明的工具配一个猪领导啊，这个不好说吧？就算最上面的领导是英明神武，但你不能保证每一层的领导都英明神武，对吧？再给大家提供一个女性智慧，让男人迅速起床的口令是什么？亲爱的，我在看你手机啊，这是怎么回事？哎呀，这个不用，我们家的手机我太太随便看。美国打伊朗几乎是明牌啊，最大的问题是伊朗防不住，哎呀，根本防不住，谁也防不住。就是美国，你要想防中国，你也防不住，对吧？中国想防美国，他也防不住啊。所以这个事儿就是大家别打就完了。MCP 平台加密了，也好不到哪儿去啊，天生安全性差。MCP 本来就没什么安全性，包括现在满街跑的大龙虾，这玩意儿哪有安全性？没有安全性。塔主告诫我们不要跟女孩子过夜啊，这个没有了，就是老老实实的跟老婆在一起就好了。你们这个太年轻了啊！我这个口令通常是结婚了的老阿姨叫醒在沙发上装睡的老公的方法啊，不用真看手机，口令一出，男人立即跳起来。这个像我们家就没有这事情。Honey, I can't wrap my head around your phone， 这是什么？我没办法，这个什么没看懂这句话啊？这个到了这个岁数，谁还在乎他看什么照片，爱看啥看啥？把地板拖了，把垃圾倒了才是王道。哎呀，真是实实在在、平平淡淡。对。我以前做记者的时候啊，都养成了习惯，删除阅览器的这个记录，然后以前孩儿他爸用我电脑的时候，就整天好奇我不保留阅读记录嘛。我心想你自己心里有鬼吧？这个我们是从来不干这个事儿的啊，因为你删除实际上是删不干净的，没有什么意义。删除阅览记录的唯一的作用就是可以让你的系统变得稍微快一点。啊，它离开这些阅览记录了以后，可以少占点内存。卖数据不是不行啊，这个，而是除了卖给 Palantir，别的都非法，倒也不至于。就是像因为我们以前啊做广告行业嘛，广告行业天天卖数据，啊，这个以前就是公开的秘密。我现在还是比较悲观啊，我这种人基本有人觉得最后还是要干一架了啊，我这种人甚至有人觉得最后还是要干一架了啊，这个还是别干，咱们就老老实实的和平下去就完了。两国领导各自命令 AI 去策反对方阵营的 AI，
然后 AI 交手之后达成共识，干脆，咱们组织一个 AI 阵营吧。这个回头可以讲啊。现在有人开始玩 AI 啊，有人开始玩 Web 4.0了啊。这个以后算是一个话题啊，预备话题啊。Web 4.0就是 AI 阵营。这个梯子的问题我们不在这儿讨论啊。两会加上伊朗战争比这还敏感的时候没有多少了啊。这个是的。我们现在就关心3月份啊，3月底3月31号这个川的统领到底来得了来不了啊？要不要讲讲美国打伊朗的事情？现在国内已经没什么消息了，这咋讲？晚上好啊，晚上好，晚上好。人家上门装龙虾啊，又不是真的给装龙虾啊，这也有。我看有那个打扮的那个花枝招展的小姐姐啊，说上门装一次1200啊，我不知道这个价格是怎么来的啊，反正据说是装完龙虾以后还做一些别的啊。今天还有人在 Twitter 上在晒一个图，说在腾讯大厦啊，就深圳腾讯大厦外边，一堆人围在那儿去装龙虾啊，就是龙虾节直接在腾讯大厦外边就开始干起来了。这个也是一个很神奇的事情，就是中国你可以看到很多魔幻的事情。这个是什么啊？还是需要人工逐步确认的啊？是。两会我现在看都不看了，哎呀，我想看啊，看不懂啊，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他们那个语文已经发展到每个词我都认识，但是合在一块不知道在讲什么的一个状态了。以色列几年前就全黑了德黑兰的各种摄像头，这些都是海康威视、大华提供的自己细品。其实啊，他们也未必是黑了这个海康威视的摄像头，他们有可能只是把中心的这个控制节点给黑掉了啊，就是那个控制节点应该还是在伊朗人手里边去组织的。伊朗也是一个绝对中心化的国家，对吧？你只要把最中间这几个人处理掉，而且你想，最中间这些人可能自己家的孩子还在美国上着学呢，对吧？还各种资产在往海外跑，那他们这种人肯定是有的是漏洞让你去钻，所以你不需要去黑海康威视，也不需要去黑大华啊，你细品啊，你再细品。要不要讲讲以色列黑客如何黑掉海康威视的？根本跟这海康威视没啥关系。我告诉你，就是你只要做集中啊，就会有朱领导来管这一堆特别先进的设备啊，然后他再把孩子送到美国去上学，然后你自己想。这个摄像头这个东西本身啊，你直接去连它是不太现实的啊，是这个成功率也不高，而且呢，这个速度也很慢，对吧？你还是要连中间的控制节点，控制节点是最容易攻击的点。我手机上啥也没有啊，平时不怎么用，随便看，别看我电脑就行啊。这个，你看看你还是有问题呗。卖广告数据要脱敏啊，非脱敏数据目前卖给政府都非法，啊，只能卖给政府豁免的第三方实体，啊，这个以前是没那么要求严格的啊，这个包括像我们以前做的一些软件，直接到美国就是，拉什么呢？拉通讯录啊，因为你想我们做一些这种，咱们就不是做什么软件了吧，就是还是有一定权限的嘛，那就直接可以把人家的短信啊。通讯录啊，通通都拉回来啊！这个，你自己想，傅盛是准备退休了吗？不好好营业，天天推销 Open Cloud 课程，他不是摔伤了吗？啊，我就光看了他一些，他说摔伤了啊。这个二人啊，这个人很二，他还说他滑了这么多年雪，从来没有摔伤过，第一次把自己摔伤了。我在猎豹的时候，他每次出去滑雪都有人摔伤啊，摔伤了多少人了？然后只是第一次把他自己摔伤，他讲究的是什么？就是这个初学者就要上黑道啊，这个大脑控制小脑滑雪是唯一的一个由大脑控制的这个运动啊。当时我们是收购了一个法国公司，那哥们儿法国公司的 CEO 是从4岁开始滑雪，然后跟着富生上黑道，都吓死了，说你们疯了吧？一帮从来没滑过雪的人就上黑道了，就玩这个，对吧？终于把他自己摔伤了啊，算是罪有应得一把。token 不够用啊，已经准备转到阿里云了啊，我现在还没有出现 token 不够用的情况。
虽然有不同观点啊，但是听老范说故事还是学到很多啊。那个行，不同观点也欢迎提啊。这个当然能提的提啊，不能提的就别说了啊。腾讯那个图啊，我也看了，不知道他们用的什么模型啊？这个腾讯的这个。抱歉啊，这个说到腾讯啊，今天还有一点没讲啊。腾讯呢，最近也在被美国人针对啊，原因是什么呢？腾讯是全世界最大的游戏公司，没有之一。就是我原来讲这话，好多人都质疑我说，你看，还有微软呢，还有索尼呢。腾讯呢是大量游戏公司的投资人和股东啊，甚至比如说像美国的拳头游戏，100%控股啊，是这个Supercell 啊，这个是应该是北欧那边的啊，也是80%-90%的控股。你在打游戏的时候啊，你的所有的数据都是在腾讯手里面啊，那么这个也是很危险的呀。包括美国做这个军事演练啊，他们使用的是什么呢？很多是使用的 Unreal 的这种引擎啊，而 Unreal 上面的这个母公司，就是做 Unreal 引擎的这个母公司，叫做 APEC 啊，还是叫 EPIC。这个公司里的最大的股东也是腾讯啊，28%的持股。所以这两边啊，真的是相互都看得透透的啊，两个人啥也没穿啊，然后呢还互相说，哎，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怎么样，都是扯淡啊。所以这个美国说，我们是不是把腾讯也收拾收拾，让把这个腾讯的所有这些在游戏公司里占股都给它清一清，对吧？这个也挺吓人的啊，一个事情。你与其让范老师讲伊朗的摄像头，不如让范老师回顾一下上海那这个不知道啊，这个事情我不知道，从来没听说过，只能是怎么看极客湾发布的国产手机白作弊的事情啊？这个太正常了，因为我们以前就干这个的，对吧？你想我原来是收购过安兔兔的，对吧？安兔兔是怎么玩的这个事儿，我们太明白了，所以这玩意儿有啥好说的呢？他就只是把一个我们已经在圈子里头都烂透了的故事啊，突然用一种很惊悚的方式把它讲了一遍而已，啊，没什么别的。很多做高位拍板的人啊，以为画个这个微烂就叫物理隔离了啊，出事儿只是时间早晚的事儿啊，这一定的，因为他们自己也不懂，对吧？我记得今天还看到一个有人在我的这个Discord 群里在发一个图，好像是在我 Discord 群里看到的，说这个啊，还是在 X 上看到，我忘了，不重要了。讲什么呢？他说这个你们说在《天龙八部》这个小说里头，王语嫣啊自己不会任何武功，然后可以对别人的所有武功如数家珍，还可以进行指点，指点完了还特别有效。说这是怎么做到的呢？然后后边应该是回复是：你们单位没有领导嘛，对吧？领导就是啥也不懂，然后还东指西指，四处指，指完了以后还头头是道，还让这个事情继续往前发展了，对吧？所以就是这样，永远是外行领导内行啊。腾讯那活动确实魔幻啊！一家开源不友好、非开发者友好、非模型厂商搞这种活动干嘛？其实可能不是他搞的，只是在他底下吧，只是在腾讯大厦下面啊，未必是他搞的。因为但是我具体不太了解。这喝水呛了一口，刚才有点着急。听北美刘索隆说，在欧洲那边会滑雪的标准是直接从阿尔卑斯山的比赛赛道一口气滑下来就叫滑雪，这个咱就不了解了啊。伊朗就是内鬼啊，不需要很高明的黑客，让内鬼把 U 盘插在服务器就妥了。哎，这个是的，我看越是这种集权国家，越容易有这种事情啊。因为为什么？就是集权国家嘛，你下面人没有办法质疑上面人，那上面有没有内鬼这件事情，永远下面人是不知道的。而越是上面人，他越是要把家人送到美国去，对吧？因为只有在那边他的家人才是安全的。那你在这样的一个逻辑的
相互违背或者相互纠缠的一个情况下，所有的集权国家大概都是这么一个状态。你的 Open Cloud 配置这个 Gemini Client 了吗？没有啊，我试了几次都配不上。然后我去问 Gemini 说这个我们现在已经不支持了啊，你就老老实实的去用这个Gemini 的 API 就行了 ，API key 就行了，那个我实在用不起就算了。我如果现在想在这个什么上呢？想在这个大龙虾上用 Gemini 的模型的话，有2种方式啊。第一种呢是，买这个 GitHub 的这个 Copilot 的套餐啊，它里头是有 Gemini 的模型的。还有一种方式呢是，有一个公司叫 ZenMux 啊，ZenMux，他们家是卖那种$20的 Code Plan，是带什么Cloud Code 带 Cloud 带这个 Gemini 的啊，你可以去买那个，也可以用上。但是你说我就想用 Gemini Client 的那个套餐是不允许了。直播玩《生化危机9》吧，这个不可能的，因为我手残啊，这个《生化危机》这种游戏我肯定是打不了的。好啊，差不多到这里了啊。那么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没有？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今天就准备休息啦。直接用这个，我试过啊，就是以前最早是可以的，现在不行了。我昨天还在尝试这个事儿，现在挂不上。这个把微 LAN 当物理隔离的问题，像极了上次我说针对跳舞编程，关键不是用什么特定技术去实现隔离，就像跳舞不是简单的用什么语言给机器人写脚本，而是跳舞的编排本质就是一种流程啊。这个，我觉得很多人呢，其实他也不一定真的不懂啊，只是他觉得这样会更省事儿，对吧？因为他上了网了以后，他在内网上去了以后，他也想。刷个抖音啊，或者是这个打个游戏什么的。当年阵网病毒应该也是有人把 U 盘插到了这个伊朗的电站电脑上，对，是这样的。你想，他越是这样的国家，越是高层的人到美国去，对吧？或者是到迪拜，或者到什么阿联酋这种地方去啊，那么这种你说多容易利用，都不需要 AI 就可以把他们都逮得死死的。现在有 AI 了以后呢，只是可以更加精确、更加广泛的来去进行这种处理而已。Gemini Client 可以吗？反正我昨天试了没试上啊。这个我现在也懒得折腾了，因为我的这个 GPT 就等着它升5.4了啊。这个我觉得还是很好用的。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听，再见。啊，错了，你看这个。